来吧，兄弟们，今天来到朋友家玩耍，他们这边马上就要拆迁了。他说这鱼缸里面养了特别多的鱼，让我帮忙把它抓起来。于是我准备了个抽油机，决定把这里面的鱼全部抓光，把水全部排干。我去，兄弟们，就在我们抽水的时候，从这边冒了一个箱子出来，好像是个密码箱。这到底是谁扔的箱子啊？表哥也不知道，一会儿咱们把它打开。